你真不要脸！你把我的钱据为己有，害宝钏在寒窑苦度18年的春秋。她每天采桑度日，过着穷困的日子，都是你一手造成的。我告诉你，少一个子儿，我一定不放过你！魏虎以薛平贵战死为由，把他18年的军饷全都给私吞了。现在薛平贵衣锦还乡来找他算账，可他却死不承认。平贵声称要去官府告他贪污之罪，他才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当即就想要寻求相爷的帮助。岳父，你得帮我。此时的相爷也是颇为无奈，当即就低声下气地向平贵好生说话，请他看在自己的情分上，就不要追究此事了。王丞相，打我从彩楼招亲拿到绣球，再到我降服红鬃烈马，你把我贬为先锋。我想请问王丞相，你又要我看在哪一件事情的情分上？王丞相被说的可谓是哑口无言。随后苏龙就带着平贵先行回去了。在他们走后，王丞相当即就怒扇了魏虎一巴掌。魏虎，你到底是干了些什么？难道你真是私吞了他18年的粮饷吗？是，我是把他吞了。你，我想他都已经死了，不拿白不拿。再说他的功劳不小，比我的粮饷还多。你怎么就这么贪心呢？你，我怎么贪心了，岳父？我拿的银子可是很多都孝敬给您了。而此时一心想要帮夫的银川，当即就着急忙慌的来找了宝钏求情。姑爷啊，他已经当上西凉的大王了。什么？西凉的大王？听闻此话，银川又赶忙跑去将此消息告诉了相爷。如果他真是西凉的大王，那麻烦可就大了。怎么说呢？西凉大王可以直接觐见皇上，别说跟咱们算粮，就是魏虎当年要害他的事情说出去，魏虎你的命就保不了了啊！可此时的魏虎依旧是鬼迷心窍，不知悔改。他竟然怂恿丞相说薛平贵既然是西凉的大王，那么他此次偷偷进入长安肯定有问题，说不定他就是为了刺探大唐的军情而来的。丞相为了自保，当即便告诉二女婿，他会请一个人来收押薛平贵。说罢便将薛平贵请来了相府。此时的魏虎很是嚣张，账我是帮你算好了，只可惜你是拿不到了。哼，这所谓何事啊？因为你是一个奸细。刘毅将军当即就将薛平贵给扣押了回去。而刘毅将军在审问薛平贵之时，总觉得他长得和皇上非常相似。是，我想起来了，这薛平贵的容貌居然和皇上长得十分相似。事关重大，我得小心来查问。随后刘毅将军便表示到自己一定会查明此事。等此事办完之后，我希望可以奏明大唐皇上。我觉得大王既然来了，应该觐见一下皇上才是。本王在此宣布，大梁召薛平贵为驸马，为代战公主举行婚礼。在薛平贵返回西凉后，西凉王要求薛平贵在加入西凉之后才能迎娶代战公主。此时的薛平贵很是为难，百般无奈之下，他也提出了几个条件。第一，虽然平贵归顺西凉，可是平贵还是大唐人士。第二就是恳请西凉王以后莫再兴兵犯唐。好，大唐皇帝与本王称兄道弟是由来已久，此次兴兵，我军也无太大伤亡，只是劳民伤财。西凉王对此也答应了下来，随后便宣布了纳薛平贵为西凉驸马，择日将举行婚礼。而王后也深知丽娜的心意，当即就将丽娜许配给了凌霄，让他们同一天完婚。此时的凌霄可谓是哑巴吃黄连，有苦也说不出，但为了自己所爱之人的幸福，他也只能服从安排。很快便到了两位新人成亲的日子，两位新人在众大臣的祝福下举行了西凉皇室最高礼仪的婚礼。就这样，薛平贵再一次的走上了人生巅峰。而这突如其来的幸福让薛平贵感到很不真实。我本来只是一介小民，甚至连乞丐都当过，没想到现在居然会成为这西凉的驸马，真的是像做了一场梦。没过多久，代战便怀上了身孕。此时所有人都为他感到高兴。然而此时的寒窑这边，
流产过后的宝钏也已醒了过来，在得知自己的孩子没有了以后，当即就伤心欲绝，准备自杀。此时的小莲一直拦着他，丐帮众兄弟也是一直安慰着他，最终他才想通，并决定把孩子的衣物葬在薛平贵的坟墓旁边。可谁曾想，在他们刚到薛平贵的墓前，就发现坟墓已经被破坏。紧接着宝钏又看到了薛平贵的断袍。平贵他没有死，一定是平贵。正因如此，他坚信薛平贵一定还活着，这才给了王宝钏苦守寒窑18年的决心。而此时的丽娜这边，在得知代战怀孕后，她很是反常，她将自己的担忧告诉了凌霄。代战要是生了儿子，那大王很可能把王位传给薛平贵。哎，丽娜，你怎么能这么想呢？凌霄听后不以为然，毕竟他对王位并不感兴趣。现在代战都已经怀孕了，我们是不是也该有个自己的小孩了？那你的意思是说我的肚子要争点气了？然而就在这天，心怀鬼胎的丽娜给代战送来了一碗家有1人的八宝粥，并告诉他这是中原人常吃的食物。代战此时也是毫不犹豫的就喝了下去。说，是不是你做的手脚？我做手脚？我做什么手脚？你是不是想害代战流产？我为什么要害代战流产？代战流产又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代战不是喝了你送去的八宝粥吗？在丽娜送来八宝粥后，从未吃过此物的代战很是好奇，当即就浅尝了起来。此时的代战还很感激丽娜为自己送来如此美食，可让他没想到的是，正是因为这碗八宝粥，差点让他的孩子都没了。在丽娜走后没多久，代战便肚疼难耐。公主，肚子好痛，怎么会这样啊？快传太医！快传太医啊！快！是，我的肚子。公主，在太医诊断之后，才发现了罪魁祸首正是这碗八宝粥。此时的薛平贵看着这碗八宝粥，陷入了沉思。丽娜与香风公主感情很好，怎么会拿异人去害她？而在凌霄得知此事后，当即就怒气冲冲地去质问了丽娜。说，是不是你做的手脚？我做手脚？我做什么手脚啊？你是不是想害代战流产？我为什么要害代战流产？代战流产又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代战不是喝了你送去的八宝粥吗？而此时的长安城内碰到了100年一遇的大旱，庄稼可谓是颗粒无收。而身为乞丐的葛大已经到了饥不择食的地步，同时他们还遭到了大猫的报复。要我的地盘，别想！老大！在没有了薛平贵的保护后，葛大他们肯定不是大猫的对手，二人当即就被大猫暴打了一顿，并将他们的腿给废了。在葛青得知后很是气愤，当即就去找了大猫算账。虽说这么多年葛青的功夫可谓是突飞猛进，可大猫自从被薛平贵教训过后，也是沉淀多年，就为了有一天可以报仇雪恨。没过多久，葛青就被大猫打得口吐鲜血。自从我被薛平贵打败以后，苦练了多年功夫，就是为了对付他。没想到你今天当了替死鬼，如果这次还活着，我一定打得他满地找牙！哈哈哈哈！我不准你侮辱平贵！就这样，葛青也身负重伤返回了寒窑。现在他们3人都受了重伤，所有的事情也只能都依靠宝钏一个人了。宝钏此时也是毫无怨言，而此时薛平贵这边却是陪着自己的妻子无忧无虑的在庭院中散步。